正浩哥，你慢慢吃，我去帮你拿药。杜新宇，和我斗，我看你有多少本事。怎么了？我，正浩哥，晚上我可不可以在你这打地铺啊？在我这打地铺？别了，你回去吧。可是我房间的花洒坏了，吵得我都睡不着觉。你把门关上不就好了吗？这样的，我明天找人帮你修吧。可是漏得很厉害，之前就已经漫出来过了，我怕今天晚上，到时候房间都会被淹了。哦，这样啊。行，那这样，我去帮你看看去，最好我能帮你修好了。真的吗？走吧。就快到时间了，正浩，这次你一定要来。正浩哥，我要不要帮忙？哎，不用不用，我跟你说，这点小东西难不到你，正浩哥。哼，学机械。啊，正浩哥，你都湿了。哎，水闸在哪儿啊？水闸是什么？你住这么久，你不知道水闸在哪儿啊？我不知道什么是水闸呀。这儿呢，哎呦！哇，这浩哥好棒啊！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你下次注意点啊！这如果再漏水，你先把这水闸关上。我再漏水的时候，你再帮我修嘛。我这次没修好，我跟你说。哎呀，这浩哥，你都湿了，赶紧擦一擦。来来来，好好好，擦一下。好，我跟你说，我来，我自己来。这浩哥，我把你衣服脱下来擦一下吧，你都。哎，不用不用，我自己来就行。我跟你说，今儿没给你修好，明天找个人过来接着帮你修，好吧？还有啊，你这水闸一定要记得在哪儿。你早点休息吧，我先回去洗个澡。正浩哥，你等一下，你都没修好，那多不方便啊！而且我都还没洗澡呢。啊，这样。行，我俩换个房间，你去我那儿住，我在你这儿睡。那多不好意思啊！哎，要不这样吧，我们俩都到你屋去住，我可以。你再这么说，我不管你了。好好好，我开玩笑的。好了好了，我也累了，你赶紧回去休息吧。嗯，正好哥晚安。晚安晚安，回去吧。好。哇，怎么这么累今天？奇妙，我也没做什么运动啊。好，时间正好，不出一分钟，正浩哥应该就会睡着了。
郑浩，难道你是真的躲避，不想见我？郑浩哥，睡觉吧。郑浩哥累了，我们不要吵他。你怎么还追到这儿来了？哎呀，我说杜新宇，你还真是阴魂不散啊，竟然还能追到茶园来打扰我们。既然你这么不要脸的追来了，那我们今天就把话说清楚吧。我跟郑浩哥呢，我们俩已经开始正式交往了。如果你还有那么一丁点羞耻心的话，我希望你以后就不要再来打扰我们了，懂吗？明明都被分手了，还这么不要脸的追过来，偷偷摸摸的又是洗衣服又是留字条，你想干嘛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是再不走的话，我就把你做的这些事情告诉所有人。你放心，我不会赖在这里，你就当我没有来过。会很坚强，没想到杜新宇，你就是个大傻瓜。当初莫名其妙的跑过来，就该知道没有可能的，为什么还抱着希望？为什么还以为会有机会？你为什么不死心？为什么？
Thank you.